谢大家这几天对我的关注，所有的评论我都看了，我觉得非常对。面对真正的自己，才是一个人应该有的生活态度。这道疤曾经是我的秘密，但今天我想说，它只是我的一个特色。这份勇气与自信，也是李氏新品 Secret 系列想要传达给大家的力量。Secret 系列的灵感来源于蒲公英，蒲公英的花语。等待重逢。哇！这也是秘密系列最大的秘密。